Jing-A 的故事是从2012年开始的，那会儿我们只有几个啤酒桶和一些原材料，但是我们梦想着酿出中国最棒的啤酒。我和 Kris 刚开始是在我家的一个车库酿酒，九年了，他从爱好变成了事业。Jing-A这个名字创意来自北京发行的第一批车牌，有本土、老牌、限量的意思。这也是我们的酿酒理念，用本地最好的原材料，用有趣好玩的方式酿出我们的创意。我们的灵感大多来自北京，我们每年会酿差不多50种啤酒，其中有四款核心啤酒，啤酒里装着北京的过去和现在，还有我们的幽默。这四款啤酒从一开始就有了，九年来获了很多奖，也一直很受欢迎，这归功于我们的品牌理念，好好酿酒，天天向上，它是我们前进的动力，体现在我们做的每一件事情上面，包括酿酒、讲故事和创作艺术作品。艺术作品是我们酿酒的第五个原材料。我们的啤酒在国内外都广受欢迎，我们的团队从两个人逐渐扩大成今天的大家庭。我们的酿酒师、门店员工、市场和设计，他们都很有活力、有趣，有他们才有现在的经验。他们把爱带入工作，再用啤酒将爱传递出去。Jing-A不仅是精酿啤酒厂，它也是一个梦想、一个朝圣地和一间实验室。它是我们写给北京的情书。我们追求更新的创意，更大胆的合作，更有趣的酿造。现在精酿开始在中国流行起来，作为这场精酿运动的先驱品牌，我们感到很荣幸，也希望继续保持谦卑的态度，仍对未来充满了无限的想象。